上臂骨折。上臂骨折需要用臂缘带和横阔带来包扎。包扎前，急救员先请伤者以没有受伤一边的手附托住受伤的手臂，并且横放在胸前。急救员帮伤者用臂缘带承托伤肢时，需要将一个厚软垫放在受伤的上臂和身体之间。跟住加上横阔带，以加强制动伤肢。要特别留意，包扎阔带时需要避开骨折部位。